麻辣飞鸡骨熟了，哎、<呀>这个煮的烂糊肯定是入味了。嗯，十一上的那个，那不挺好。最后一个，再来点原汤辣椒，再来点麻辣原汤。好了，弟弟，我们上桌。嗯，麻辣飞机骨撒上这个香菜，味道肯定美绝了。来吧，弟弟。嗯。 嗯，哥，感觉上来了，那不挺好吗？麻不麻？辣不辣？麻了，那不挺好。哇，哦，确实麻了。嗯，这感觉没治了。弟弟，嗯，确实辣，但是就这种辣，越辣越越想吃，过瘾。这啊对，就过瘾。你表达的对，嗯。 哇、哦！弟弟，这是真辣，我感觉现在我嘴唇辣成这么厚了，嗯、<哼>说话都费劲了。这<呵>味道真没治了，辣！哥，这个真像飞机，它就叫飞机骨。这个飞机骨一定要剔干净这些个肉，然后才能娶到漂亮媳妇儿呢。嗯。 我做的麻辣飞鸡骨，我弟弟特别爱吃，这不挺好吗？